礼拜三台风还没有靠近，所以依旧是典型的夏季天气，高温再加上午后的雷阵雨。午后雷阵雨的范围比较偏重在北部地区的近山区和山区，以及在嘉义南投一带。那么其他地方不太会下雨，其他地方都是多云到晴。到了礼拜四的时候，这时呢，在北部地区开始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，但是零星2个字就代表雨真的非常非常的少，台风的外围水汽带进来的。而这时候呢，在中南部地区山区也要注意有一些局部的午后降雨，而其他地方天气的变化并不是特别的大。一样要提醒的是，在礼拜5还有礼拜6，台风呢虽然直接登陆的机会并不是特别高，但是整个外围环流很大，所以全台湾都容易会下雨，尤其在整个中部以北地区要注意这雨势有可能会来到大雨、豪雨，甚至来到豪雨级别以上的强降雨。特别提醒的就是在台中以北地区的山区，有机会来到大豪雨级别以上的降雨。而南部地区、东南部地区呢，也要注意大范围面积的大雨有机会会出现。而西半部地区的离岛同样都是有雷雨还有强降雨的讯号的。到了礼拜日的时候，台风开始逐渐的远离，而这时这一波台风虽然不会带来很明显的西南气流，但是依旧吹的是西南风，所以南部地区有短暂的降雨，其他地方水汽还很多，也是有局部降雨的可能性。另外要提醒的就是礼拜5台风靠近的时候，花东纵谷一带、金门容易出现焚风，礼拜6花东纵谷同样有焚风。好，接下来关注巴威台风持续逼近哦。最新云图显示，这台风眼非常的清晰完整，暴风半径也很大，大家都很担心这一次台风会带来严重灾害。其实剧烈天气也在亚洲各地造成了灾害，像是在湖北，因为龙卷风已经有至少11个人死亡。从最新卫星云图可见，巴威台风的风眼又圆又清楚，暴风半径达到350公里，整个云系厚实完整，一路朝西往台湾方向逼近。沖縄と台湾付近、この辺りを通過するような予報円になっているので、10日の15時の段階で非常に強い強さなんですね。はい。で、11日の15時、ここでも非常に強い強さということもあるので、非常に強い強さを保った暴風域を伴って。沖縄付近，不少民众透过地球直播看到巴威巨兽般的身影后，纷纷惊呼实在太震撼，甚至喊出宁可不要放台风假，也不希望巴威侵台带来灾害。只是巴威还没到，亚洲各地却已经接连传出灾情。强风猛力吹袭，店家的玻璃门不停被吹开又甩上，吓得民眾驚聲尖叫。不少店鋪停電，室外的帳篷雜物也被整個吹走。尋晚8點幾，湖北黃岡市區出現歷史罕見嘅 EF2級龍捲風，最高風速達到時速217公里，即係可以將大樹連根拔起嘅強度。印度同樣遭到季風豪雨侵襲，道路變成小河，山崩還一度阻斷高速公路。5 children were among at least 6 people who died in Mumbai as monsoon rains caused devastation across parts of India. They were killed when their home collapsed as a result of the heavy rain. Across the country, there have been landslides, widespread flooding, and disruption to flights. 而在孟加拉罗兴亚难民营也因为连日豪雨发生山崩。包围持续朝台湾逼近，周边国家却已经率先遭到极端天气重创，也让外界更加关注这场风暴接下来的发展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而针对巴威台风，气象署预估在星期5、星期62天会是最接近台湾的时候。为了防灾，航港局跟海巡署宣布，在海警发布前的12个小时，近岸12海里海域必须要进空。如果被劝离2次不走，恐怕会被直接禁止进港。而龟山岛的赏金船也赶在变天之前出海，明天下午就要回港访台。请大家尽量坐好，移动过程中脚步放慢。蓝天白云好天气，不少游客赶在变天前搭船出海赏金，而且不止绕龟山岛周围也登岛。巴威台风逐渐接近台湾东北，记者所在的龟山岛呢，目前您可以看得到，还有不少的娱乐渔船在逐渐登岛。那今天的整个海象呢，算是相当的平稳，还没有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。有没有看到9点钟方向那边有土石坍塌？因为上个礼拜因为受到豪大雨的影响，龟山岛进洞上方的土石经不起大雨的冲刷，所以它整个崩塌掉落下来。
东北角上周才遭到大雨侵袭，如今强台8威紧接在后，赏金业者不敢大意，因为这很可能是台风暴风圈来临前的最后出海机会。8号下午就要全面回港进行防台。但是原则上，我们的船班跑到明天上半段，下午的时候就直接我们船只都到集中起来，就没有出海入港做防台吗？对，防台准备了。气象署预估，这次风王8威台风周5、周6会最接近台湾。航港局也联手海巡署宣布，在海警发布前12个小时，近岸12里海域必须全面禁空。如果被海巡劝离2次还不走，恐怕直接裁处禁止进港。台风来势汹汹，相关单位紧绷神经，全面严防。周3海巡署人员固定休岛，然而台风逼近，周4、周5是否还需要派员登岛巡逻，都得看台风的最新状况。TVBS 新闻简大陈罗乔欣、宜兰采访报道。好，这8威台风真的是来势汹汹，目前最新的预测路径有出现一些什么样的变化？要把时间交给宣彤。好，谢谢嘉璐。强台8威呢，在过去的6个小时有略微的减弱，现在距离我们大概有1930公里。而在稍早的时候呢，它还是一个近中心风速60公尺的强台，而在现在呢，它是一个近中心风速58公尺，但是依旧维持强台的程度。但即便如此，因为在它的前面还是一大片的暖水区，所以在明天还有可能微幅的调整它的强度，还有可能再进一步的来增强。什么时候有机会减弱呢？就是它北转靠近台湾的时候。因为这里的暖水相对是比较低一点点的，同时呢又有干空气的挹注，所以强度会略减。但即便它略减，它依旧是一个近中心风58或者是51，还是一样达到一个强烈台风等级，靠近台湾的机会是最高。所以呢，全台湾依旧要小心这一个强烈台风带来的影响。再来要看到的是它7级风暴风半径依旧维持350公里，所以即便它不登陆，依旧为整个台湾都会带来降雨。我们来看到目前气象署给出来的路径图，包含其他各国气象单位给出来的路径图，虽然不登陆的机会来得比较高，但是从台湾的近海一直到宫古石原的中间通过的机会是比较高的。所以当它通过的时候，你看整个台南以北呢，依旧是罩住7级风的暴风圈里头，所以风雨依旧不小。而照着这一个时刻表来讲的话，7级风暴风半径碰触到海警线时间，预估是来到礼拜5的中午，往前推24小时，维持7月9号礼拜4的白天，有机会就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。而在碰触到陆地的时间，则一样是在礼拜5的傍晚时刻，往前推18小时，依旧有可能是在7月9号礼拜4晚上的时候发布陆上台风警报。所以海上还有陆上台风警报，虽然都有可能在礼拜4的时候会齐发，但是呢，礼拜4的时候其实风雨并不是特别的强，直到礼拜5的中午之后呢，降雨以及风才会进一步的来增大。我们来看气象署目前给出来的图资，可以看到在礼拜5的凌晨5点的时候，虽然这时北风已经下来了，但整体的外围水汽还不是特别多，所以台湾天气不会受到太大的影响。一直要等到礼拜5的下午2点的时候，开始风速增强，同时外围的水汽也让北部地区呢带来比较不稳定的天气。而到礼拜6凌晨2点的时候，甚至呢受到一些地形抬升左右，在中部以北地区的山区呢，就有可能会达到豪雨级别以上的降雨。所以从目前的降雨状况，中部以北地区是最需要严加戒备的。而在台南以北呢，降雨也会进一步的来增多，时间落在礼拜6的时候会更加的明显。好，针对在礼拜5、礼拜6在哪些区域这个风雨的状况，可不可以再给我们更详细一点？洪诊还有大家都非常关心放台风假的可能，目前已经有一些端倪了吗？再把时间交给你。好，至于到底会不会放台风假，当然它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的时候，就会有24小时的雨量预估，所以现在看当然还是有一点早，但是我们可以从这降雨的状况来讲，在礼拜5的下半天呢，这时风雨就会增加的非常的明显。礼拜4之前都是属于典型的夏季天气形态，即便礼拜4台风在靠近，但是也只有东北部地区有零星的降雨，中南部地区的山区午后的降雨。而礼拜5、礼拜6刚刚说了，在礼拜5的上半天天气还不会到特别的差，但是礼拜5的傍晚的时候，暴风圈碰触到陆地，整个东北部地区的降雨就会进一步的来增多。所以在全台湾都容易有豪大雨之外，在台中以北地区还有山区要小心有豪雨级别以上的降雨，甚至有可能来到大豪雨或者是超大豪雨。什么时候远离，则是要等到礼拜日的时候。所以礼拜6一整天天气都非常的差，礼拜5下半天也是。而至于花莲，虽然降雨没有北台湾来的这么的显著，但是花莲万里溪的蓄水量已经超过60%，需要相关单位严加注意。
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